12月31号，一月一号元旦，对对对，我有两天没，你有三天，你两天而已嘿。那这样老师，我的运气就是什么时候会变得很好？哎，27岁开始，只有今年辛苦而已。哦，不过他很有钱。哎呀，我们要讲大件了啦！我们上次压那个法国啊，输了很多钱。因为法国，因为现在价我们都输了很多钱。你知道我们这边装布店，就一直买一直买，这么多都没有装啊。然后你们现在5点都在这边。对啊，现在店光光了啦，再买一个。我就买多一点的啦。等一下，为什么？刮刮乐啊，是要有偏财运的人才会比较容易中。偏财运的人哦。然后他会帮你们算你的偏财运。那我们就赶快去找那个老师啊！你为什么没有早就跟我们讲了啦？还是先买吗？还是不要买？不要啦，先找老师的啦。不如走啊！哦，人兄弟，为你解密。大家好，我是嘉明，我是黑牛，欢迎收看《嘉南牛乳》。哎，那我们今天来这边干嘛？那你们不是说你们要发财？对。来看看你们有没有真正的财运可以发财。对啦，我们上次那个足球比赛，我们输了很多钱呢。哎，我掉水比较痛苦。如果就两个没有，我跟你们讲，去外面游泳。OK。所以我们要进去吗？对啊，我带你们来找一个很厉害的老师，来看你们今年刮刮乐会不会就是。哎，我需要的，所以我们不要等，我们不要浪费时间了。我们赶快去看老师了啦！现在老师你好。欢迎光明。好，老师好，我是嘉明哦。你好，你好。那我们今天来这边想算一下，我们今年会不会发大财？那我们就来卜一个卦哦，嘿。嗯。好，你就抓3次，一次放一盘。一个。对，再一次。抓多一点没关系。5、6。好，没问题。运气它走运比较慢一点点，也不错，再来就很好了。你说未来就会很好，未来很好。你的未来就是明天吗？还是明年？还是34岁开始了？34岁你比较好记。真的，嘉明，现在我不是你的经纪人了。34岁以上，我是你的经纪人。那杰森完蛋了。你的幸运色彩啊，就是都穿红色跟黑色的。你的方位啊，哈，你就是要做。坐南朝北，重点买了，你要去买那个刮刮乐，过年到了嘛，吼。对。12月29号、30、31，连续3天，你去刮看看，偏财运比较好。所以如果我这3天我就花了10000块，就会拿到很多钱嘛。花50000了啦。你今年太岁呀、啊，这2、3年，就今年比较辛苦而已啊。对对对。你的幸运色彩是绿色跟黄色。哇，你要穿这种绿色，你这个吉方向啊，就是坐东南朝西北。要去买彩券的话，12月31号，一月一号元旦，对对对，我有两天没，你有三天？你两天而已嘿。那这样老师，我的运气就是什么时候会变得很好？哎，27岁开始，只有今年辛苦而已。不过他很有钱呢，他这边。欸、很多财产，所以你明明就有钱了，你就来我家吃饭，妈的！啊，老师，我还有一个问题啊，你觉得我们家的牛肉就要怎么样呢？去卖吗？这个节目哦，他哦，他今年辛苦，过了明年就好了。你今年太岁呀、啊，一冲一犯呐、啊。那你家的牛，我们的节目，这个节目，这个节目，对，这个。节目也可以啊，他这个哈27岁开始啊，现在也很好啊。是呢，我们的节目呢，嘉南牛乳。好啊，您现在就很好。可以现在就很好，大家对你们的评论都很好。所以我也接到你们很多的粉丝都来给我看，都感谢黑龙带我来认识老师。老师，你等一下不要跟我们一起拍啊，然后放比较。对，我会跟你们对。黑龙兄弟那边呢？好。母乳，为什么你没有早一点来？对啊，咱有点难，那我来这边。就是我们要开始拍嘉南牛乳，就是第一个要来这边呢。我问老板，就是老师问嘉南牛乳要不要拍？老师说不拍，我们就不拍。
样来讲。这个要每天带吗？还是每天带，会带给你们运势。好，今天的好消息。谢谢，感谢老师，感谢。好，兄弟，我们的照片呢？好，一定。我回去努力。谢谢老师。2000 years later。哎，终于快到了。哎呀，我们走路走了几天呢？几十天了啦。哎呀，很久了啦。哎，你看，没有了，我们的衣服就换了。换了，我们说走路到衣服就变了。你看，我走到老年了啦。没有啦，你们这已经上礼拜的事了。是啦，因为他们说呢，今天是第一次就可以买那个今年的那个黄啊，新木的那个，今年新出的，对啊，新出的。哎，你中文厉害，中文还不错哎。这个我不知道是今天穿的啊，色青色。那你今天要给我们多少钱？我今天给你们500块钱。500块，你真的不出息。不要吗？你给我多一点了。给你们4000块。好，那我先去找老板的了。老板你好，你好。在你们开始刮之前，你们知道有一个说法是用自己带的50块的话会比较容易中奖。哎，真的哦？你是说我们自己的50块？对啊。所以这个现在是我们自己的50块。你不要爱玩自由戏 ，Wordplay。这一次会翻白眼。你不用任何的那个吗？我不用，他没有，没有31号。我的运气好是29、30、31。哎，我一定要买31号，知道吗？31号，31号，没有，最多18号，31了。看得懂吗？两位？看得懂啊，这个是数学而已，不是中文啊。今天很呛是吧？600，还有一个200，就800，800喽。第三个就是 zero。我也不知道，看得懂啊。这个是数学而已，不是中文啊。这个不是要跟20跟19吗？对啊，这个也是，都是200。对，这张中200。哎呀，中两千，哎，这样打平。没有输。嘉明现在那张刮多少？阿明没有31号。嘉明已经五个了，就零了。你不要一直来这边零好不好？不是为了问题，嘉明。那我是打。哎，我早一点就没说。这个要没有给我31号，我就是很不开心了。这不错嘞，零耶。他都没有啊。那个老板不是说我可以赢，我会赢吗？没有，他说几率比较高，就是70%。嘉明这边的不是你。呱呱啦，我的运气不好。呱呱。好，祝你们出来出来嘛。哎，我觉得我的500的那个会有5000块，是不是？不好哦。哦，好，谢谢阿凯，慢慢看，慢慢看。18跟20，嘿，然后20有喽，19没有。哎呀，我只有800啦。好，我帮你复盘一下。要贵一点了，2张都500块。不错。所以总共是3000。哎呀，然后嘉明是2张100，2张500，总共是1200。哦，不错哎，嘉明厉害，没有31号。好啦，不要那么愁容啊，最近过年要到了，我们要喜气一点。喜气一点，你就是要有钱呢、啊，没有钱你怎么笑？那个笑好可爱啊。我觉得目录很坏啊，我都没有中啊，还是跟我说要笑、啊。没有，你们要笑。啊，就给翻西啊，翻西啊，钱的味道不是很重要，嘉明的味道，你们知道。今天的家人牛肉到这里了，大家记得订阅、按赞哦，下期见哦，家人牛肉，好礼貌。老师说我的是这边的、啊。老师说我的是东南敲西北了啦，因为所以我要往里面一点的。你要往里面的。我可以了啦。那我是这样。没有啊，你就。那我是北啊，我是北啊。这边了，你去。你还好吗？这边没有刮刮乐。我要往那边了啦。
这个、在干嘛啦？你们我是听老师的话的啦，老师说我不听别人的话，现在我要听老师的话。对，难怪老师说你这样要改啊。可不可以要我？啊，你要走进这个门啊？可以帮我们？刚刚我说要帮我开吗？那你觉得我要买哪一个？你的心就好，我怕你输，你说是我。嗯，对，因为你运气也没有那么好了。好呀。我买这个就好了。好。哦，好苦了哎。所以难怪我没有跟你讲要选哪一个。还有最后还有这个，这个是500块的哦。对对对对，这个我觉得最少会有10000块。你还好吗？我2000哦，应该可以了吧。可以的，可以。还是我再买一个500块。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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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刚刚浪费了十分钟嘞。可是我觉得我的运气现在还不错哎。哦，好好 好, 好，那我们等一下看嘉明做的怎么样。今天是12月31号啊，我们上次去那个跟那个算命老师说，我12月31号就卖那个刮刮乐，就买就会赢。好，去。如果我有赢那个5万块，50万台币，会差1000，然后请所有的女粉丝，所有台新的女粉丝来跟我吃饭，我都会请客。好，来来来来来，耶，5000块哦，哇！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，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，一起来投稿吧。